那个花一样能够开在人家的心里面，觉得很甜很美很有想象力。所以我觉得我那时候是一个，我觉得我挺幸运的，正好我的歌来了，加上我给人感觉可能在那个年代满足了他很多的，对，哎呀，有这么一个形象他们会很高兴。其实大家认识我的也是因为我的形象和我的声音，所以你刚刚说对了，这个声音给人家的影响是非常关键的。对，孟庭苇呢，你的声音呢也是非常非常的有特点。其实我的歌声好像跟我说话声音差不多，所以蛮像的。对，但是这一点其实也有困扰，就是有些时候我接到电话是陌生人电话，他马上就可以猜出我是谁，好像声音的那个辨识度太高。第一次让你意识到自己的声音那么有市场，有没有一个比较有印象的事情？比较有印象应该是你看你看月亮的脸，因为那个时候好像在歌坛没有这样子的声音，所以许多人因为那首歌就印象非常深刻，因为当时才21岁嘛，那声音其实也很刻意，就是制作人希望你在这首歌曲的表现上面，因为它本身是一首悲伤的情歌，但是他希望你用一种很干净的然后没有情绪的那样子的声音去唱。所以我在唱的时候你会听到远远的远远的，就是好像没有很多的情绪。对对对对，其实它是分离的歌。如果用悲伤情绪唱这首歌就会吐是吗？我们那个时候有试过，就唱得比较悲伤，远远的远远的，不一样的感觉。真的是真的是这样一说是对的，就没有那个想象空间了。对，像演员的内心戏一样啊，这是最难演的吧。我没有想到这里面有这么多的道理。然后有没有那种比方说因为你们的歌因为你们的声音被迷惑了，然后见到你们说哎我觉得跟声音不太一样？没有。怎么说？你有的时候就想要开怀大笑，想去尽情的跟朋友玩，你有时候不会顾及那么多。晚上朋友一帮朋友聚会啊，我们喜欢去酒吧喝点酒啊什么，你知道一喝酒声音肯定是很大，而且我笑的声音是非常大的，一喝完酒之后肯定笑得更大，就会吸引旁边的人过来看这人谁，是不是李玲？是他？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这么笑？就他，你看他脖子上那颗痣。所以我现在上哪去？我先这样捂着，我先这么捂着，然后走到我该去的那个地方。其实我也看过有这样子的艺人，因为大家有些时候在电视节目录影或干嘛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上了台哎他好像变成另外一个人，可是到了化妆间他又回来了，会觉得很奇怪，他觉得好像应该特别累吧。我就属于那种啊，就是这我就是捏的，就为了满足这些男性偶像的那种。倒不光是